们的车啊，前窗玻璃啊，在高那个洞被石子蹦的那个花，还不是洞，就有个花。我准备出手了，动手修理它。你怎么修？啊，你为什么不拿到汽车店去？咱们自己可以动手，很简单的事情，是吗？试一下，我觉得很值得一试的。我先到亚马逊上，找个产品。哇，这么那个的都能做啊？你看人家这么花都能做，你看像这种大裂纹，就要用这种泼上去的，比较大瓶装的这种。这还有这种专业的，你看专门干这个活，帮人家修玻璃的话，这一套可以修200次玻璃以上。就容易很多。对，但是它比较贵，400多块。那咱们就适合这种小破损、小剂量的这一块。是。它叫什么？是这面儿，看是 repair。叉叉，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修玻璃的工具到了。今天天气好，我就要去给它修了。跟天气有什么关系？它要太阳晒，太阳晒它就凝固了。啊？要等天气好。天气好，它用紫外线照射，它那个东西就会迅速。要太阳吗？最好是有太阳，对。是吗？对，所以我冷它很久。衣服穿一件，别太激动。好，穿件衣服。这样的盒子外包装就是这样。我们使用的这个玻璃修复工具，它有一个前提条件，它只是能够用于挡风玻璃有破裂的情况。但是如果玻璃两边都是光滑的，破损只存在于内部的话，这个工具就无法修复，因为它的液体渗透不进去。如果是这种情况，它需要用一把玻璃的手钻，在玻璃表面上要打开一个破口，让修复溶液才能够渗透进去。但这种操作呢，相对就会有一点的风险，会复杂一点。建议呢，先咨询比较有经验的朋友或者专业人士。我们车的玻璃损伤是有破口的，正好可以使用我们买的这套工具。里面的盒子里面装有说明书，一共告诉你有9个步骤，你跟着它做就行了。那我们车的，你看这个花点的话，就是高速路上的石子蹦上来打掉的。那里面光滑，但是在外面呢，你手摸上去可以感觉到有破口，这个就可以了。那按照它的要求，我先用它配的这个小钉子，把这个破口的地方清理一下，挑掉碎玻璃或者是渣土。第二个要用到的工具是带吸盘的固定架子，主要是后面用于注射溶液用的。这是要悬在这个架子上的注射管。现在把固定架的中心位置对准破口，让吸盘吸附在玻璃上，不会滑动。我现在再到里面检查一下有没有对准。因为我这个只是一个小圆坑，所以我选择了这种工具。那假如玻璃破损的情况不同，比如说什么星状的啊、裂缝扩散啊，或者其他形状开裂，在亚马逊上找这种修复工具的时候，要详细阅读它的说明，看看哪种产品最适应不同的那个破损情况。总之就要把中心位置对准那个洞。位置固定好以后，把注射管接上。第3个工具就是修复溶液。这个修复液是紫外线固化树脂，一种特殊的聚合物材料，它就是在阳光和紫外线的作用下，能够迅速固化，然后形成了像玻璃一样的这样的坚硬的结构。因为我这个坑不大，我就往注射管里面滴2-3滴的这个溶液，
现在旋进液体推进杆，把溶液送到玻璃表面。好，进一步旋转整个液体管，把这个压力施向玻璃表面，让液体渗入进了破口里面去。大概等5分钟就可以卸掉整个支架和注射架。第4个要用到的是一张透明的塑料片，在上面再滴一滴，只要1滴这个修复溶液，然后在修复点上对准那个破口位置再倒贴上去。同样再等5分钟左右，让紫外线固化它。好了，现在可以把塑料片拿掉了。你现在看，这个就填补好了。现在你看不见洞和裂纹了。最后一个工具就是盒子里面带的这个刀片。因为我们修补过程中会有多余的溢出的这个修补液，我们要用刀片呢把它刮平刮干净。这个步骤不要拖太久，因为时间久了它干硬了，完全干硬以后刮起来会比较困难。在这里我再啰嗦一下，一般来说大家对挡风玻璃上比较大的裂痕会比较重视，但是像我这样的小坑小点可能就不太在意，觉得不影响使用就不去动它，不去管它。但是这里呢其实是会存在一定的隐患的，因为特别是在我们加拿大这种冰天雪地的环境下面，这种小坑里面如果渗进的水分，到了结冰的时候，冰的膨胀力会加剧玻璃的这个破损和开裂，严重的话就会导致玻璃出现非常长条的那种裂纹，甚至呢要更换整个挡风玻璃，那个成本就会很高。所以还是建议这种小问题早修复。其实像我今天这样的操作都可以看到，修复其实非常简单，成本也很低，10多块钱就可以解决了。现在看啥也看不出来了，恢复如初。